看这丝滑的飞行，一颗雪球怎么会飞呢？团子、豆大福、小肥鸠，在北海道还被昵称为雪之精灵。横跨欧洲到亚洲，你都能发现北长尾山雀圆滚滚的身影。但在台湾找不到，只能看到同属的红头山雀。虽然看起来肥嘟嘟的，但成鸟体重可能不到10公克，体长约15公分，但一半以上是尾巴的长度。整只鸟的大小，一手可以掌握。它们筑的巢也很特别，可以分成3层，内层用羽毛铺成柔软保暖的床垫，夹层再用蜘蛛网和苔藓交织制造弹性，外层再覆盖地衣作为保护色。它们是群居动物，10到30只组队一起生活，还会互相帮忙照顾幼鸟。它们是北长尾山雀。